堵疫情漏洞，现在配合中央扩大采检对象，第一线的桃园机场上紧发条，在今天上午，机场的检疫站就拦下了2位是分别从冲绳还有纽约转机香港回到台湾的旅客，都是因为咳嗽不舒服，被要求居家检疫14天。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下午也现身机场，帮防疫人员加油打气。由于国内出现了首例死亡个案，陈其迈强调，目前的优先考量就是要避免社区感染的发生。旅客一一缴交健康声明书，通过核对才获准放行。武汉肺炎疫情全球持续升温，为了守护国门，桃园机场上紧发条。冲绳回台的旅客出现咳嗽，被航警要求量体温之后得居家检疫。另外，这位学生从纽约出发转机香港回台，也因为咳嗽直接被带往采检站，回家之后同样14天不能出门。咳嗽而已。那今天从哪里回来？纽约啊，可能每次都这么严吗？我这次不好，身体不好，感冒。把疫情病毒隔绝于外，第一道关卡的桃园机场检疫再升级，入境旅客不论国籍，只要发烧或有上呼吸道疾病，经过医师判断要筛检就得送验。大家都非常的辛苦，尤其是在第一线，所以特别来感谢他们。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下午也到机场视察，由于国内已经出现武汉肺炎死亡首例，虽然中央定调是社区感染的零星个案，但会更要求落实隔离检疫的政策。接下来最重要的工作其实就是在预防所谓的社区感染或者是社区传播。疑似的病例回来，那隔离或者是检疫，他就不会传染给他的家人或者是传染到社区。隔离检疫滴水不漏，面对外界忧心的社区感染，相关单位铺好防护网，让武汉肺炎疫情不会失控。记者林如常台湾报道。